我最喜欢的摩卡薄荷和马卡龙。艾米小姐，是你特地为我准备的吧？我说呢，这一早上进电梯就闻到一股熟悉的咖啡味，还在想什么人跟我有这样相同的爱好。沈总，那个我们赵总一直在强调安德森的贵宾一定要好好的对待，所以特别指定了这家咖啡。一切都按最高规格。这就奇怪了，你赵总都不认识我，就知道我爱喝什么样的口味的咖啡。啊？缘分啊，缘分。好了，不逗你们了。不过从这件事情上，我能看出你们是一个很有向心力的团队，做事情非常的认真，也很负责任。废话少说，切入正题，说说今天这个案子。希望你对我们的这个说的太好了，有你这样的合作伙伴，我对我们这个项目充满了信心。少拍马屁了，你们这次准备得非常的充分，我觉得只要有诚意的话，这个项目应该不是什么大问题。哎，艾米，沈总，是这样的，我们这个同事叫艾米，他呢怕以后你们工作中你记不住他的名字，所以我帮你们再介绍一遍，对吧，艾米？对，沈总，以后我们可能会多打交道，对，多沟通。你像我这种小角色，你肯定记不住的。记住了，艾米，你这个小鬼灵精。请请请，快上开让开。哎，赵总，和安德森谈的怎么样？啊，谈的挺好的，很愉快。沈总吗？过去帮我介绍一下。沈总，这位是我们 LW 大中华区的总经理田毅。你好。你好，水星。幸会幸会。其实我们见过，在一次行业聚会的晚宴上。今天再见，沈总还是光彩照人。谢谢。听说你和我们赵总刚开完会，谈得怎么样？赵总团队非常的出色，巨细靡遗都做得很仔细，而且能够互补同事之间的不足。我相信我们和赵总的合作会非常的出色。那就好，那我先上去，你帮我送一下那个沈总啊，再见。嗯，再见。赵总没空开会，想必是真的很忙。那我就不耽误你的时间了，再见。最美好的时光是听到你浅浅的吟唱，我不必想四处漂泊去流浪，却真正让我活着的力量。啊，我怎么感觉吃的我快走不动了。坐会儿，妍妍。嗯。
啊，吃的好撑啊！谢谢你，亲爱的，请我吃大餐。哎，你还没告诉我说你为什么请我吃饭呢？你是不是加薪了？不会这么快吧？其实我请你吃饭是，我想给你赔礼道歉。道歉？你干什么了？我，哎呀，你快说呀！你干什么了？那个，你记得我今天白天给你打电话吧？啊，就是，当时我在电梯里面嘛，没想到沈总也在电梯后面，所以我们俩说的话他都听到了。你没事吧？哎呦我的天哪，这是我一天听过的最坏的消息了。还有什么呀？后来我跟我同事去茶水间嘛，然后我跟我同事说沈总真超难搞，没想到沈总就坐在我后面，我们俩说的话他又全都听到了。哎呦天哪，艾米，哎，你没戴眼镜吗？戴了。你是老天派来玩我的吧？我不都跟你说过他要去你们公司吗？你干嘛还不小心一点呢？哎呀，现在已经这样了，要不然你杀了我吧。哎呀，我这现在真是杀了你的心都有了。我这要不然我明天去跟他赔礼道歉。别，我求你了，你千万别跟他道歉。这今后这沈总又不知道该怎么对我了。完了，从今天晚上开始，我又要一份都投简历了。妍妍，对不起，对不起啊！其实你也不要太悲观啊，因为后来在会议上我们沟通都挺顺利的，这还多亏了你提供了咖啡跟点心的情报啊。因为后来我们提的建议他都挺肯定的，所以我们想法可以积极一些，对不对？我这下算是知道你的狗屎运是怎么来的了。怎么来的？就是你把狗屎弄了别人一身，然后你的运气就来了。对不起啊，妍妍。你别生气，妍妍，你别生气了，妍妍，你别生气，妍妍，你电话响，妍妍。你电话响了。喂，啊，沈总，啊，不好意思啊，我刚刚在路上没听到电话。啊？哦，明天去机场接人。哦，然后去酒店确定房间。啊，就这事儿啊？哦，不，没事，没问题，我一定办好。哎，好，沈总再见。怎么样？咱们两家公司的那个案子，沈总说派我作为安德森代表，明天去机场接人，然后去酒店确定一下房间。这么说就没事了呗？暂时没事，还不知道以后会怎么样呢。嗨，暂时没事就没事嘛，干嘛想以后啊？妍妍，你就别生气了，好不好？嗯，小艾米，给你尝一醋，对不起。如果你开心，我什么都可以，你看干嘛都可以。我要是个男的，我绝对把你埋成石化丫头，我天天抽你。你说的啊，你说出来了，你可别后悔啊。喂，赵总你好。
暗示。哦，好，我知道了。啊，知道知道了，好好好，嗯啊，是，郑总再见，拜拜。妍妍，刚才赵总给我打电话说，让我明天去跟安德森的联络人，去确定宾馆，然后去机场接人。耶，我醉！我们俩终于可以一起工作了，你开不开心？嗯，女王殿下，我以后再也不敢犯错误了。小艾米说也不敢犯错误了。掉渣的女孩子你喜欢啊？啊，妈，怎么这么说话呢？我觉得挺好的，乐观积极开朗，还有一个向上的心态，现在这种女孩越来越少了，我真觉得挺好的。不行，太配不上你。哎，老妈，就是有好感而已，有好感也说明不了什么，对吧？我对蓝天还有好感呢，我对大地还有好感呢，我对你做的菜还有好感呢，我都要娶她妈。你这小子只学会跟我贫嘴哈。哎，我跟你说，你别随随便便娶个女人就给我进门啊。这女人啊就像一所大学，你要上哈佛还是牛津，还是随随便便选个自考专科，完全在于你最后选择了什么样的女人。所以妈建议你啊，要选择一个。老妈，我有工作，一定要选一个工作。你让我把话说完。这个问题我想都没想过。你一定要好好的想啊，老妈。晚安。好了，晚安，早点休息啊。嗯。你们的这个花儿尽量能换成白色或者粉色的郁金香，还有这个水果，客人不吃香蕉，换成橙子、葡萄或者葡萄柚。还有刚才我看到这个茶包，不要准备茶包，多准备一些茉莉香片。还有矿泉水，要客人指定的品牌。嗯，好。不过小姐，我们那个水果的是可以换掉的，可是其他的东西、没关系，记到房账上。嗯，好。两个小时之后全部要换好，因为两个半小时之后客人要到，不能有误。嗯，谢谢。细心呢，刚刚你说的看得我一愣一愣的，好厉害。是吗？你说你要不遇到我你可怎么办啊？完蛋呗。现在时间差不多快要到了，我们去机场接人吧。走。心意，来喝口水，一路上辛苦了。谢谢你，陈岩。哇，你的名字
都记得。那当然，我们可是根据庞氏定义的美来寻找代言人的，不再追求那种高高在上的美。如果我没记错的话，你就是那个给我寄庞氏全套试用品还标注了很多使用小窍门的艾米喽。哇，你这个都记得。庞氏的新产品很好用，你给我的小窍门也非常实用，美白效果显著。谢谢你。星星，你平常拍戏应该很辛苦很忙吧，一定要多多注意皮肤保养哦。只要开开心心的，人的皮肤状态自然会很好的。嗯，我觉得人只要是积极自然充满生命力都会很美的。这跟庞氏的美也不谋而合。对咯，这就是我为什么选择代言庞氏的原因咯。特别期待我们这次的合作。嗯。什么味儿？啊，闻到了吗？嗯。哎，好怪，是不是通风口有问题啊？你有没有觉得只有这一侧有问题啊？怎么办啊？要不这样，你现在赶快去前台问一下，可不可以换房间？好，那不让代言人住这一层了。嗯，那这样你先带他们到休息室休息，然后呢，我去协调，来这边打电话。行行行，好，嗯，再见。哎，你好，能帮我一下忙吗？帮我调一下房间。这一套就是我们这次给心意准备的服装，然后这些是配饰。不好意思，现在要调的话，可能没办法帮你调，因为会影响到其他楼层的客人。对，这行行行，因为我觉得它整个色调太花了。就是，大概是这个样子的。会不会比较像爷那种感觉？第二套我觉得。不好意思，现在六楼好像现在已经没有了，帮你看看八楼可以吧？嗯。哎，要不你看这样子呢？因为这个我觉得 pose 不太适合我们家的。因为这个的话会比较。不行不行，你看这种感觉。这个不太好意思，我有个电话，你看一下。哇，妍妍，房间我都换好了，终于搞定了。啊，我这边出了点状况啊。你知道吗？经纪人对服装不满意，我都给他三个方案都不满意。啊？那怎么办呀？他们只给我们一天的时间拍摄广告啊。是啊，我得想办法呀。哎呦，算了，你能想出什么办法来呀？这样吧，你先带他们到8038，我就在这等着你。啊，我马上过去，你别急啊。嗯，拜拜。哎呦，我怎么那么倒霉呀？代言人对我们这个服装不是特别满意，能不能帮我们把这个服装换成颜色更鲜艳一点的，款式更简单一点的？哎，好，谢谢。有了，爷爷。啊？艾米小姐，我们现在可以进去了吗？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请进，请进。你觉得怎么样？嗯，这个想法吧倒是挺好的，但是我得跟我们公司请示一下啊。待会儿我也跟我们老大汇报一下。嗯，看来这次要他亲自出面沟通。好，打电话，打电话，打电话。喂，啊，建哥，赵总在吗？去开会了。孙超，哎，我给沈总打电话，他不接，他在办公室吗？怎么办？我们老爸不在，郝建做不了主啊。我们老大也不在啊。你说是不是老大们都知道这事儿成不了，所以故意躲着咱们，派咱们两个小兵去当炮灰呀？你们老大可能会这样，我们赵总绝对不会这样的。哎呦，反正事情搞砸了，背黑锅的肯定是咱们俩。不会，你知道吗？胖花之前就跟我说过，赵总不想跟你们公司合作。你说这一次如果我们两个公司合作不成的话，大家肯定认为是赵总在背后搞的鬼，那赵总不就危险了吗？哟，自己都死到临头，还挺关心你们老大的。你爱上赵总了？不爱，都什么时候，你还说这种话？赶快想办法啊！我想，我想，我想，嗯，咱们现在
总得找一个有说服力的人啊。你说咱们俩去，你肯定就被枪打的。为什么？咱俩级别不够啊。这小兵也能立大功啊。立什么功啊，都要砸饭碗了。有了。所谓的错位摄影呢，就是利用画面空间的前后关系，也就是前景和后景的关系，来创造出前后事物间的某种趣味性的特殊效果。那你打算怎么处理我啊？的画面呢？开个玩笑，你们不要太紧张了。你放心，你给我两个小时准备，去一趟我的工作室，我保证替你完成。嗯。其实我觉得，以客户的要求为基准，艺术创作方面还是要多听导演的。我有信心完成工作的。嗯，啊，拜拜。喂，沈总，这是我们急中生智想出的办法。如果您不同意的话，我完成工作之后马上离职。春野，你在威胁你的老板我吗？把活干好了再说吧。哦。剧本啰嗦一大堆提问，到底要贯彻那样精神？你的表情真太萌，像不完结新闻，不知不在的隐形人，看你摆手腕耍狠。我厌倦你的体温和你假惺惺眼神，爱若是没有温存，还能够感动几个灵魂？水分倒成了幸福的深沉，你在现场表演的路西分，我给你打个高分，看穿你的灵魂不安分，爱失去一种幸福。这就是我们最后要的效果，是在做梦吗？这事居然被我给搞定了耶！天哪！哎，原来我也可以做成市长。要是没有和平啊，咱们俩早死了。哎，艾米，你待会儿不是晚上还有事情吗？哦，是哦，我还有事情。对啊。哎呦，你不说我还真忘了呢，谢谢你提醒我。哎，和平，那个待会儿你送一下妍妍。我老大那边呢，让我过去跟他汇报一下工作。明天再汇报不行啊，这都七点了，你还没吃饭呢。没事，我刚才八两口盒饭已经饱了。哎，你不用关心我了。你不知道我老大那个人呢，如果我不给他汇报工作，他又不让我回家，没关系啊。你们俩好好聊，我先走了。这什么老大呀，管理也太没人性了。哎，他要是骂你的话，你就跟他说等作品出来了以后再骂我，省得他还得给你道歉。喂，他是我老板耶。
这么臭屁。行行了，不跟你说了，我走了啊。拜拜。拜拜。你想吃什么？带你去吃吧。佳佳。我就喜欢吃那个，说明我比较朴实啊。如果邓佳佳真的是和平的心上人，那我是不是不应该再撮合和平跟妍妍了呀？哎，那我怎么跟妍妍说嘛？亲爱的艾米和陈妍，感谢你们这几天来的辛苦和努力，令我工作非常的愉快，你们的成绩也有目共睹，我相信你们将来一定会成功。随信送上庞氏的七日美白礼包，小小礼物不成敬意。这就是试镜那天我没有来得及告诉你们的七日美白秘诀哦，我愿意与你们分享。真是没想到，你急中生智，不仅搞定了代言人，还想出那么有创意的方案。沈总，你觉得呢？是啊，以这样的精神来体现整个品牌，美重情绽放，代言人自身的美丽加上广告选取的独特视角，将这个品牌的理念全身尽展尽美。赵总，这次我们两家初次的合作算是圆满了吧？圆满，非常完美。不过这广告的 idea 是出自赵总的手下，所以呢，我们会将这部分的费用在总的费用里扣除。不是的，严格说起来，我是引用了张和平的原创，这不全是我的功劳。还有一点，陈妍在这次工作上的表现实在是功不可没，她的沟通协调能力都超强。我想，如果不是她解决了代言人的住房问题，让她的情绪安定，后续的工作也不会开展那么顺利。总啊，恭喜你啊，找到了这么一个谦虚又敬业的职员，恭喜。哪里哪里，沈总，你的员工也很优秀啊。各位，我还有事情先走了。我送你吧。你的表情，客户一定很满意吧？是啊，很满意的，对艾米和陈妍也都很肯定。其实这都是你的创意啊，他们有什么功劳？顶多算是苦劳罢了。话可不能这么说啊，当时的情况不一样，要不是他们两个急中生智搞定了代言人，根本没法跟客户交代，更别说他们老大了，挺不容易的。张总，你是不是对那个艾米有好感呀？这是我妈让你来问我的吧？没有，你别生气，我不过随便问问的。哎，对了，张总，这次你出版的《Love 从未错过的美好》，算是你的人生目标吗？算是吧。这么多年了，你完成了这么多心愿，你什么时候才为自己的事情好好考虑一下呀？在你的心目当中，还有多少任务没有完成呢？我还有好多任务没有完成啊。哎，对了，你呢？一直以来都是你在帮我完成任务，你自己有什么任务想去完成的？我呀，就一个任务，不过现在不想让你知道，以后你会知道的。
是啊，每个人心中应该都有很多想完成的任务吧。请写出你人生的十项任务列表。早就知道了，你知道啊？我才知道，好好玩。哎，艾米，你说你一有困难就去找张和平帮忙，那我遇到困难找谁啊？你也找他啊，他为人可热心了，尤其是在碰到我这个媒娘之后，我猜他一定是感受到什么叫做助人为快乐之本的真意。哎，你正经一点。哎，我对他什么感觉你总知道吧？嗯，哎，你应该是真心的吧？当然了，只有他这样的男人才配得上我。哎，那天你抱我支开以后，后来怎么样？表白了没？哎，不是时候哎。哎，不过对了，那天我们两个人天南地北的聊特别多。他还告诉我说，他为什么要叫星期八，他就是想要抢回属于他自己的那天时间。啊，他是一个很懂人生的人，跟我还挺相似的。妍妍，有一点呢，我一直想跟你说，我觉得那个张妈妈是个特别厉害的女人，我猜她呀，一定给张和平选好了对象。据我的观察，我怀疑就是邓佳佳。邓佳佳？嗯，你没搞错吧？你说的是张和平办公室那个小妹啊？不可能，你放心吧，她根本就不是和平的菜。哎，艾米，你说我陈岩拼不过那个小妹吗？那个邓佳佳也许不是你的对手了，但是我觉得那个张妈妈真的是个狠角色呢，所以说这就是你没经验啊。张妈妈根本就不是问题，只要我把和平给掌握住了，那张妈妈自然是他去解决的问题。涨工资、买车、买房子、升职、嫁人，保持健康，保持青春，保持美丽，对数字敏感。希望这十个愿望都能实现。对数字敏感就是不识数啊！这明明才九个任务嘛。自食其力，全球旅行，找一个相爱的人。学习舞蹈，带妈妈吃遍全世界的美食。哎呀，其实也没有那么准确的计划了。爷爷会是和平的菜吗？我会不会是赵总的菜？如果你最亲爱的闺蜜喜欢上的男人，你觉得他们并不合适，你会怎么办呢？妍妍看到了，肯定会生气。删了。坏了！哎呀，怎么办？怎么办？
你好。你好。快递吗？谁的？我找沈星沈总。哦，沈总，你给我吧，他去开会了，我代签。我不是快递。你不是快递啊？那你在这干嘛呢？我是那个。哦，推销的是吗？不好意思啊，我们这儿不需要推销。我不是推销，我是那个新来的，我叫苏子君，找那个沈星沈总报道的。新来的？没搞错吧？这样的菜鸟也能进安德森？哦，行，那你跟我来吧。哦，你先坐这儿等一下吧，沈总去见客户了，马上就回来。没事，我坐这儿等沈总就行了。从来没上过班啊？没有，我大学刚毕业。哦，刚毕业就能进安德森，关系户啊？不是，我跟你开玩笑呢，看你也不像。你跟我过来一下吧，我跟你讲一下创意部的工作。好。哎，你把你那家当放那吧，没人抢你的。好。这个组长根本就是来之不易，我为这个公司，你想做牛做马就不说了，真的你都不知道。郝建，你是不是偷吃我大嘴烧了？什么大嘴烧啊？你是不是自己藏的都自己都找不着了？哎，我刚刚说呢，对，就说我为公司这几年卖命。哎呀，我跟你讲啊，家了吧？什么？别闹！就我这样的东西，还是长得深一点，还便宜了别人。哪像你呀？我这也不一样。幸会幸会。把口水擦了。赵总，苏敢跟您报道来了。你好，苏敢，美国回来的高材生，以后和大家并肩作战。留美的呀，哇塞，这身打扮还需要来上班呀？等会儿，一会儿你把资料给苏敢看一下，以后呢，你负责跟他对接。苏敢，你很专业，我希望你给市场部带来热点。赵总，请放心，我一定不会辜负您的期望。一定会有热点，一定会有。你哪热啊？也会有热点的。你一定会有。你又知道了？看什么呀？工作了？啊，是。中午照例聚餐，苏哥，跟我来。艾米，你觉得他怎么样啊？我有点忙。喜欢尤物 ？No， 不是大概，是肯定。我看你呀，是做不成尤物了，只能做成鱿鱼。鱿鱼，鱿鱼，你那是水草。喂，别闹。
事苏子君。你呢，先带他一个月，熟悉一下各项的业务，然后我再考虑给他安排什么工作。嗯，陈岩啊，又有问题？嗯，没有。好，那好了。那以后要多麻烦前辈了。心脏病犯了，我得马上请假去趟医院。这么严重啊？等一下。喂，赵总，看微博了没有？我们的代言人在微博上发表了一条对这次工作的感言，还特别提到了你们市场部那个叫艾米的小姑娘，她的创意服饰的想法非常新颖。这条微博已经被转发了十几万条了。啊，那对公司是个很好的宣传。这个当初你要坚持用的小姑娘还真是挺张脸的。我在想未来新品上市的相关工作，希望你们市场部能够继续这次的好成绩。谢谢田总，我们会再接再厉的。还有这次推出的新品是今年的主力产品，我想成立一个新产品的专门小组，组长由你们市场部来出任。如果有需要可以申请增加人手。好吧，我去办，您放心。老姐，你大概需要多久的时间？要不先请一个星期吧。我爸爸如果马上出院，我就马上回来上班。啊，我们新品要马上要成立一个专门的小组，你要是可以的话呢，你尽快赶回来。是啊，我也不愿意在这个节骨眼上出事，我尽量马上处理好家里的事情。行，你去吧。灵山医院我认识一个主任，你需要的话随时打给我。谢谢赵总，谢谢。就站着让我